Smart Malaysia 终于推出第二辆全新的电动车，就是我身边这辆 #3。#1，我们之前已经试驾过了，发布会、价钱、试驾都结束了，甚至因为了配合 #3，#1的价格还特地往下调让路给 #3。两者之间的差别是什么呢？如果还记得 #1的话，它就是一辆 compact SUV， 那这辆呢就是稍微大一点点的 compact coupe line 的 SUV。你要说它大，有大很多吗？其实我们看了一下后车厢空间，其实大一点点，后座空间真的有变大一点，因为它轴距拉长了，所以它的车室空间稍微有大一点点。那价格让路之后，这辆车卖这多少钱呢？分别同样3个车型入门 Pro、中配 Premium， 我身边这辆是 Premium 的，以及最高配的高性能 Brabus 车型，售价分别是175千、215千以及255千3个车型。我们看了一下同行之间怎么说就说哇175千这个价钱根本就是碾压对手，超值什么什么。可是你要记得呢，175千的配置是怎样？175千的 Pro 版现场没有搭载的是49 kW 的锂电池，马力扭力不说嘛，很大，跟 Premium 版一样，272匹，343牛顿米。但是 WLTP 的续航里程只有325公里。你表示说什么？你 WLTP 325表示你实际里程可能只能走大概250公里所以 Pro 版我真的觉得不是 Smart Malaysia 的主要销售车型啦。Smart Malaysia 主要销售车型很明显，至少要你拿 Premium 车型，或者你想要找性能的电动车，拿 Brabus 车型。为什么？我们看 Premium 的车型，它的锂电池大很多。Premium 车型锂电池给到你66 kW 锂电池，动力跟 Pro 是一样的，输出马力272匹，扭力峰值343牛顿米，0-100加速5.9秒 K， 5.8秒 K 完成，极速没有说。续航里程大很多，从325一路增加到455，所以这个价钱你就知道差别了嘛。一个175千，一个215千。但是里程差别接近 double， 所以我觉得本地消费者在考量的仍旧是里程焦虑这件事情电动车，你 WLTP 再理想都好，你跟实际差别还是有。你现在讲这455公里，你实际上路有没有400公里？这点我们已经测试过了这点真的很难说。那至于最高配的 Brabus 车型呢，它搭载的锂电池跟 Premium 版是一样的。都是66.5 kW 的锂电池，但是差别是什么？但是人家用了前后双马达的配置，我们身边这辆只有后驱单马达，所以前后双马达输出的马力高达428匹，扭力峰值直接上看543牛顿米，0-100加速3.7秒可以完成，但是因为动力的关系，续航里程下降到415公里，就是三者之间的配置啦，你要什么你自己去考量。但是我个人真的极度建议你至少上到 Premium 的车型，所以你的预算至少是上看215千的。那你要讲直接竞争对手的话，其实很多。现在你不只是看说，德系，他讲他是德系嘛，今天 Smart 是这个 Mercedes Design 的嘛，但是背后是吉利的集团，我们知道吗？但是你同样比较中系的电动车，你比较像比亚迪你比较像长城等等，或者是之后要进来的品牌，像广汽等等，大家再去做决定。因为现在市场竞争非常激烈，选项真的太多了，所以真的是你要去看锂电池的选项，你要去看这个续航里程，你要看你的动力系统。造型的部分呢，三者之间我们现场只有 Premium 跟 Brabus， 很明显 Premium 走的就是一个经典复古拉风路线，而 Brabus 呢，很明显走的就是运动化路线。可是我个人觉得，为什么今天我选这辆呢？因为它的这个蓝色好看，而且今天它即使不是 Brabus 版它的这个车身烤漆也是哑光色的，所以让它整个质感提升很多轮圈也有差。
Premium 给19寸 ，Brabus 给20寸，这个有人说很阳春呐，这个轮圈很阳春，可是我喜欢呢，我觉得就是这种19多年的这个 Mercedes 的轮框设计就很有复古感啊，就 Brabus 那个对很 performance， 但是这个就超有个性的，有没有？对，车头造型的部分，我仔细看了一下。跟我们之前介绍过的 Smart Hashtag One 应该是差距极小，真的没有什么太大差距。我们也试了一下它的那个 Dancing Mode 啊，就是车灯闪烁、水箱护罩亮灯、音响炸裂，这个不管是 Hashtag One 还是 Hashtag Three 都有搭载上去的，所以车头几乎没有什么差别。差别在哪里？差别在叶子板这个 logo。如果在 Hashtag One 上是在西比勒，今天把它移到这个 Fender 的位置上来，然后还有一个差别啊，不是差别啦，就是我们看 Premium 的造型是比较简约的，是比较优雅的。如果是高配的 Hashtag One 的话啊，如果是高配的 Brabus 版的话，它就有一个假的进气槽啊，假的 Brabus 的那些运动化保感的设计，其他的部分呢，差别主要都在车尾。这就是 Hashtag Three 的车尾，跟我们之前介绍过的 Hashtag One 差别很大吧 ？Hashtag One 它就是一个非常，你可以这样想 ，Hashtag One 就像 GLC，Hashtag Three 就像 GLC Coupe， 所以它整个线条你有看到吗？Coupe 的线条流线拉风很多，就是整个就优雅、运动化这样的视觉效果。车尾的线条我觉得很巧妙的，就是它即使把它打造成酷杯啊，它也没有做太大的调整，就是在 minimum 的改变设计之下，打造一个完全不一样的酷杯造型出来。整体蛮利落，而且刚才我说哑光好看，可是今天这个咖啡色的这个漆面，即使是亮面的，我觉得也很漂亮哎。对，下面保感非常厚实，当然没有排气管，因为它电动车嘛。镜头有，还有360环境显示，而且最特别的就是它的尾门，怎么开 ？A 中间按下去，我找了很久哎，讲真的，直到同行跟我说，我才发现到原来它的尾门是这样开的。这个后车厢空间，原厂好像说 Hashtag Three 有比 Hashtag One 大一点点，但是我好像真的不太看得出它有大多少，就可能有一点点，但是感觉应该不太明显。我比较喜欢的是什么？它这个帐板，你看啊，它可以这样子小个把它遮起来，然后你要收也可以这样子把它推下去扣起来，它就可以放在很好的位置。对，所以你不会担心这个东西就是半天掉这样子，你就有一个位置把它固定起来。我觉得这还蛮有趣的。OK， 然后第二点就是下面，因为它没有备胎了嘛，所以它有一个额外的收纳格。对，就它有一个隐藏式的空间，所以如果把这个拿掉，可以拿掉吗？可以拿掉哎。对，你就直接有预设说比较大的收纳空间了，这是一个这样的做法。之前 Hashtag One 我记得后座椅背是可以前后滑移的嘛，现在没有了，它就是单纯的做倾倒去把它增加六式收纳。好，坐上 Hashtag Three 的后座，空间有，它确实有变大了，但是我觉得比较遗憾的是什么？第一点，你会马上发觉到座椅它的高度，就是你会觉得这边还是有点镂空，然后长度是够，但是镂空就很明显，因为有些车商开始会把这个地方抬上来，就让你觉得这里你会那个有支撑感，会很有承托到。可是今天这个它就还是我觉得它还是有忽略了这一件，还是有忽略这一件事啦。第二点，因为我觉得是因为地板的那个电池啊，它本身有厚度，所以就变成说你的脚是拎起来的。这个就像我们当年试到 EQA 的感觉一样，因为它就是硬在下面塞电池嘛，就变成说你地板就抬高起来了，然后你椅子又没有去做调整，就把它再 lift 高起来，就变成这里会有点镂空的感觉。我的身高才169公分，所以
应该如果身形比较娇小的朋友就会觉得 OK， 但是我就觉得说，哎，好像有一点点就遗憾这样子。中间是全平坦的，而且它有特别用了一些比较特别的地毯啊做搭配，就有一个很奇妙的感觉这样子。后面有冷气出风口，但是没有独立恒温空调，有 LED 氛围灯，然后下面一个 Type C， 一个 USB， 椅子很特别，它做这种双色调的处理，就是有黑色，然后有棕色，以及一些 Smart 的一些 logo 的小纽扣之类的，所以它的质感铺陈就有用心啦，不像是一些厂商就是一种皮革用到完。然后靠椅背的部分呢，也做了一些凹槽处理，跟这个的做法一样，做一些凹槽，然后也做一些这个 Smart 的这个纽扣处理，所以就蛮特别的啦。头枕也支撑不错，可是感觉上不知道为什么椅背凹槽包覆感可以，但是头枕的位置好像有一点奇怪，就你的背后是往后陷的，你的头是往前推的，不知道可能要再调过吧。哦，可是好像调不太到了耶。对，所以就好奇妙的感觉。后面的搭配也有一点不同，这是它的前座这两个运动驾驶座哈，后面多了一个很明显的 Smart logo， 然后又多了2条 LED 氛围灯。之前门板有没有 LED 氛围灯啊？我没有什么印象了。但是这两个就蛮明显的。是旁边的材质有一些很单薄的 PU 吧，应该不是皮革，这个应该是 PU， 就人造皮啊。简单的车风线，然后这个有一点像金属，但我觉得应该都是硬质塑料。所以所以如果等下我们去看一下 Brabus 好了。这个材质就有一点点了，也就讲200多千。好，我们去看前座啊，还有 Beats 哦，跟 Smart Hashtag One 一样，是用 Beats 的音响。之前我们加 Hashtag One 的时候，它的中控荧幕是一只小狐狸，今天它变成了一只花豹。这个是花豹还是美洲豹啊？去大叫什么？去大是美洲豹，花豹还是什么？反正它就是一个毛壳类就对了啦。对。所以就用不同的角色针对每辆车子，所以如果以后有 #5、#6、#7、#7，会是什么呢？狮子、老虎、大象会吗？我不确定。对，然后一个很特别的地方，看一下，就是你的空调界面哦，就很酷，它是一只豹，然后再吹冷气，你就觉得哇塞，好有趣哦。对，我一直觉得这是一件很有趣的事情。同样，这个中控荧幕，它的这个驾驶模式切换的时候，它中间那一颗地球会转不同的风格，然后它的音效是这样，你听一下。我记得如果是 Brabus 的车型，它有多一个 Brabus Mode 啊，对，所以就你的输出动力就会有一些调整。那同样驾驶仪表也是小小一片，然后现在是写着 discharging， 为什么是 discharging？ 因为它现在后面插着 V2L， 它再把它的电拉出来做一些户外供电之类的。我记得现在没有错的话啦，现在这辆 #3只要买它就送 V2L 设备，送了一些有的没有的啦，有兴趣的朋友自己去官网看一下，或者问一下销售员都知道哈。然后上面还有一个非常大的 HUD 抬头显示器，下面的东西整个造型设计，从它的 dashboard 到它的驾驶盘，都跟我们之前加的 #1几乎是完全相同的。这个可以换颜色的氛围灯，贯穿前面驾驶座到冷气出风口，也是跟之前一样的。同样 Beats 的音响旁边里面镂空也是做了这个 LED 的氛围灯。质感来说啊，其实你要说这辆车打着 Mercedes 的名号，我觉得它的质感还是有差一些些。对，因为我们刚刚驾了对手嘛 BMW，
的 i5，然后现在来看啊，当然人家400千我们不要讲了，可是这个的 plastic 真的是用到有一点，就是 OK， 你看上面这里是 PU， 然后中间就是 hard plastic 了，这个质感真的，然后这边的材质也是，这个应该也是 plastic， 所以你就会觉得。I don't know。这里有一个无线充电座，有2颗 Type C， 有2个置杯架，有一个 phone holder， 靠手中间打开来，有一个相当大的收纳格，同样里面有 cooler box， 下面也有一个非常大的收纳格，是。然后前面这2张座椅啊，是比较稍微运动化的。今天即使是 Premium 版哦。它的座椅也是相当运动化的，所以包覆感我觉得其实是蛮好的。驾驶盘3辐式，整个手感，这个手感我真的很喜欢。然后上面的功能很齐全，因为它有完整的进阶式安全配备。只是我要说一件事，上次我们驾驶的时候有一件事没有提到，就是 OK， 它有这个所谓的 Driver Attention 的功能，就是它这里有一个红外线，会一直侦测你的脸部、你的眼睛嘛，是不是？就是确保你的驾驶是有在 focus 的状态上的。但是我们最后在巴雷布劳转山路的时候，因为你驾驶盘是这样摆来摆去的嘛，是不是？所以你的这些三伏啊、你的手啊，就会不时会挡到这个红外线雷达吧？对，你一挡。它就叫，它就说 detect 不到，你一挡它就叫，你一挡它就叫，你一挡它就叫，所以整条山路上我们这样滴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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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滴。这个东西原厂需要改善一下，因为你不可能说，你发现到这件事情了，然后你马上停在旁边，然后又要去做 set up 这样子，对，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它有一点点违反了那个使用。user friendly 这件事情啊，对，大致上就是这样子，所以还有辆 Brabus， 不用啦 ，Brabus 上次已经看过了啦，一样的啦，就是很有力，然后里面很运动化，大致上都差不多，有机会我们再接来加一加。是今天的新车发布就在这边告一段落，有什么想法欢迎留言给我们知道，也不让小subscribe我们 channel， 我们下期再见，拜拜。